想好了。各种原因，我们不能去送你最后一程，望下面侄子们原谅。兄弟，你的一生是传奇伟大的一生，是对家人对社会奉献的一生，我们永远怀念你，为你感到悲痛和惋惜。东伟兄弟，你的一生是我们的骄傲，因为你是一个吃苦耐劳、与人为善、慈心博爱的人，你为家乡捐款修路是大家公认的楷模。你的离去我们都很痛心，请你放心，我将会带着你的梦想，协助孩子们完成你没有完成的心愿。兄弟一路走好。在这个翠柏迎春、天人同悲的日子里，我怀着无比沉痛、难以割舍的心情，送别我朝夕相处的挚友仁兄，英年早逝的商业翘楚、金河集团董事长杨东伟先生。东伟仁兄，你就安心的走吧，请相信你的眷属子女一定会坚强下去的。天堂虽远，一路走好。东伟先生的突然离开，是家人、是朋友、是公司、是社会的巨大损失。他的一生是闪耀和光芒四射的。他的突然离开让我们每个人都陷入到深深的悲痛和失落之中。我们将永远怀念他，永久纪念他，并永远珍惜、怀念和他相处的每时每刻。他是我们大家永远学习的楷模和典范。东伟先生，一路走好。东伟，得知你突然离世，我感到非常的惋惜。这对你的家人、朋友来说都是一个巨大的损失。你的处事为人一直是我们公认的榜样，你对太太的爱护、对子女的培养、对家庭的照顾，堪称我们现实生活中当中的楷模。你的离世我们深感痛心，但也不得不接受这个现实。愿你在天之灵安息，愿你的精神
永驻人间，陪伴你的家人和朋友继续向前。东伟，一路走好。东伟老兄，你是我心中一路走好。东伟，愿你一路走好。一路走好。希望你一路走好。东伟，一路走好。一路走好。请一副一路走好。东伟哥，东伟兄弟，好兄弟，我的好兄弟，一路走好。你一路走好。在田子里，好兄弟，一路走好。东伟兄，东伟一路走好，一路走好。哥，我们的好兄弟，一路走好，一路走好。东伟老哥，敬爱的东伟兄弟，一路走好，家人节哀，保重，一路走好，一路走好，一路走好。东伟哥，您一路走好，东伟兄弟，东伟哥，你一路走好。